你要挖过头会生机器哦。对啊，国王不高兴哦。你的洞看起来很危险。你的洞看起来很危险。你的洞看起来。安全的，没事。到底来啊？有没有铁啊？我四个了。什么？你四个，我有四个，我五个。哦，你五个哦，那给你，那给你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，你们两个抢，真的是。互相在一起就差不多了，送信给国王啊。这里，这里，巧克力，这里，这里。然后国王在另外一边。国王在另外一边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国王在抢多远？怪怪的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我告诉你，这里啦，这里啦，这里。有差一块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然后这一条根子都没有黄金，可以直接上去。这一条根子，八八有啊，黄金在国王那边啊。就把国王的黄金都带走，把国王的黄金带走。你有这种癖好？对啊，有啊，我也有。卧薪尝胆嘛，我懂，我懂。啊，我也好有黄金，你要吗？哇！小孩不要，小孩不要，黄铁孩不要，动的好可怕。说了很可怕，有没有安全的路？有啊，这里啊，这里上去很安全啊。我楼梯，这里上去超安全的。我只剩三颗星，哇哦，这样下来比较有效率啊。我超该正常的路，我正常加一。我看可不可以？希望来得及，可以啦。哈吉，有了。哈吉，哎哎，等一下，哎。看看你的那个，哦嘿，有我，他们也刚好跑出来，挖掉挖掉挖掉了，这是娜娜吗？你说楼梯在哪？哎，你们那边要赶快挖哦，他们来我们家要挖钱了。阿伯，你们快挖，黄金有看到就直接挖，他想要挖我们家的小坏蛋，看透他的心思了，有人来了，对，赶快换铁镐。哎呦，去换了！有黄金就直接看到就直接挖了。哦，还好我已经挖掉了，还好还好。妈妈，你发生什么事？我奴隶一啊！妈妈，你发生什么事？为什么你零元？啊，我甄嬛稿子啊，没钱了。你甄嬛稿子？他刚升。谁啊？我没有默认掉你谁啊？你谁啊？你谁啊？谁？你谁？谁？谁？哇！奇怪。怎么了？谁家的？我家的，我家的。是谁？谁？哎呀！哎呀！黄金总算去他们家挖黄金。真有？还好。啊！你没有还好，酱油。好了，你在里面了，你不能出来。咱们一起挖矿，他把我的金砖挖走。挖矿是什么？暴雷！哦，金砖，金砖，挖到，好爽，好爽。金雷，金矿又大又圆。哈，真厉害吧？这是攻杀回。这两个在干嘛？这不是这碗面又大又。他们有双胞胎。传铁给我。他们有双胞胎萌妹子哎。对啊。是不是假的？我跟他们两个在一起啊，好害羞。好。不要了，糖糖，我有十块。好好好。我也要。没有，都是我的，都是我的。你不是上上礼拜才体验过吗？他们什么东西？他们还是双马尾。双马尾，你喜欢双马尾？不错不错啊！我要雷姆跟拉姆。雷姆，我要雷姆，我两个都要。我还要艾米莉亚，我还要。我跟你讲，小朋友在做选择，全部都全部都要。你连男主角也要吗？都要，我都要。国王跌倒一下。国王摔跤。国王跟我无关啊，我跟他们在一起我就开心了。叛国了吗？叛国，叛国了，叛国了。为了自成一国，我自成一国。后宫之国。那你们可以在中间盖一个家。又要盖家？又要盖家？是不是？感觉还不错哦，可以啊，你还要天作之合，一个王，对呀，换稿子就不行换哦，我去升奴隶，奴隶二跟三，哇，空中三啦，这大赚特赚哎，超扯，哎，人多真的钱好多，500块哎，对啊，爽。
转转一桌，翻鱼月爸爸，鱼月，升满去升满，来来来来，赚到了再离婚，对，要等对方离婚，这样你这个让对方离婚，让对方离。没有啦，我不是这样子的啦，就是因为那个师傅的影响啊。哦，我懂了。谁啊？你说谁啊？怎么那么糟糕啊？天啊！也就是第一场嘛，我懂了。那个妈妈太会赚钱了。对啊。哎呀。所以原来他的钱都是这样赚的。哦，听起来不是很好，好像哇，哎，你妈蛮猛的，没有，你谁？你谁？你谁？怎么有人不对了？你谁？你看，你谁？你哎，他，你看他没有眼睛，他没有眼睛，没有眼睛，没有眼睛，他不是我们的人，他跑来挖。对啊，哎，我们的那个传送门，他们居然挖了，哇，还在上面吗？可以放？我现在在地下了。没事，我帮你补，帮他们补回来，帮他们补回来。啊，所以你们现在也要有人过去啊。但我们还是要有人放香香哦。我在敌人家。嗯，你要改。哎，枪友那个有人去吗？我去。福一啦，他在挖我们的矿。对啊，可是我们现在打好像打不了他啊。现在不能打架，要等600秒，现在400秒，还有200秒。那是坏人啊，还必须要忍他200秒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咪咪演的都是怪物，哎，我们小心点。哎，你这个地图炮，等一下，地图炮，哇，那个怪物是褒义词的怪物。对啊，你们动漫看太少了。真的，我们在亏，我们在亏酱油啊。更何况他演的话呢？咪咪演的都是深藏不露，你怎么打出来的？难得没默契，把我们事情啊，吓我一跳，吓我一跳！刚刚突然咪咪眼从我前面冲过来，突然，哎，他是坏人，他一直在挖。等一下，他就拿网球 K 你。网球 ，OK， 哎呦 ，OK， 你不觉得你的话题一直没人跟上吗？是，酱油我懂，酱油的话题有点难跟。哪有网球王子啊？还是因为太久远了，没有人看。现在已经不流行了，你已经透露出你的年代了。有新版呢，老太婆。还是已经没有那么夯了。终于可以换稿子了。哎，哪有？哎，我周遭超红的耶，所以我才讲。因为你周遭都跟你同年。人是同温层效应。真的。没有，我朋友他们最近都在网球王子嘛，龙猫好帅啊。龙猫，龙猫好帅，龙猫好帅，这也是蛮特别的啦。好，谁啦？啊，我前。七老板啊，这妹子一直想要逃离我。你说前天他没有怪叔叔，危险快逃！那我想怪啦，我都帮他清除黄金呢。那难怪他想走。他们有人在挖我们的那个熔岩块哦。好，有人在放箱吗？箱子。哎，我们的楼梯地狱门我放了啦，但是那边有点远。哇塞！好，我去看一下。那边离地狱门也不远啊，就跳下去就可以了。没有，我已经到对面的地狱门。哦，啊，好帅呀！哎，这个，哎，请说，请说，来，你说。哎，还跳不上去啦！八七哦，你啊！我真的要死！我跟你说哈，咪咪演的，他果然是坏的，坏是坏人哦，他才怪！把他们的升级箱给埋起来，然后他就来用我们的了。好了，我放了，没事了。要两百秒喽！两百秒吗？两百秒，在中间，在中间，六百，回到过去，我们时间过得有点慢。他们两个对着空气玩。我跟在这边，他们在干嘛？他们都站在这边对着空气玩。下去！光，你小心点，小雨别拉。哇！突然闪了一下，谁？小雨快跑！那个女，我在跑，是啦，到盾牌。
哎，等一下，我在追踪。等一下，小雨，你技能都买了吗？娜娜，买了。影院要发财啦？吗？是吗？什么？影院要发财了？影院是穷了，你就穷了，他穷了。啊！不过影院钱还是蛮多的。他们都穷了，冲过来，要干掉，干掉，干掉，是吧？小雨，你要技能的话，先买哦。有有，我买了，五金素泥都买了。喂，小心！他们好凶哦，凶巴巴。哦，对啊，我跟你讲，观众场就是超凶的哦。超凶吗？我跟你开玩笑的哦。他不跟我开玩笑。他不跟我开玩笑。他刚跟我讲说，我把他当塑胶杀死。好爽哦！他说你把我当塑胶是不是？等啦。国王还好吗？没事没事。哦，好亮好亮，都看得到了。看得到了。我只有眼图。哎，同一个技能可以买吗？不行啊，哎，就书可以买啊，可是你不能一直用。哦。只会有一个。捡尿尿的时候想说三万狂暴。我那以前才可以。对，我之前有一次是可以这样。三个无敌。哦，换同一个。嗯嗯。也太强了，可以当闪光丸了、啊，瞬移，咻咻咻，闪光丸，真乖的瞬移圈，而且刚好三个，这个点不好，再下一个，我来了，我要走喽，想不到吧，想不到吧，打我啊，笨蛋，哎，我进来了，哎，有个蓝色网。用我的路、欸、有个到我们家有个人在干嘛？那个你要说用你的路吗？对，用我的路。他利用我的、欸、巧克力。哎、欸，怎么用了？怎么死掉了？他们杀人，是我杀人，而且我就在你面前，你说我死掉？传送门，他确认一下，传送门，传送门，传送门要爆了！我再上去，我再上去了，只是我还没买香香，我在很深渊上不去。我可以上去，我先打他。揍他！揍扁他！帮他！玩邪我箱子，推！先去弄个一阶。哦，我们两个推起，好可怕。Sorry， 没事没事。装备还锁链而已哦。那、哦、我走走。吓死我！没事，我死。吓死我！娜娜，娜娜要干嘛？跑酷。跑酷。他不管到哪都跑。很会跑，快弄点简单的附魔啊！对，要附魔。哎呦，扣分了！哇、哦，都扣分了！哎呦，哇哦，会呢？啊，心好累啊、哦！心好累啊、哦！怎么了吗？怎么了吗？太好玩了，所以心好累。太好玩，太累了，是这样子吗？太兴奋了，太兴奋了，我好兴奋啊！好兴奋啊！好兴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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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那个兴奋到死掉啊！快死吗？激发那种是不是也兴奋？兴奋过头了，冷静冷静。兴奋过头，累了，真的是。他的天桥被推下来。还有一个也是很兴奋，跑去泡岩浆了，要冷静。冷静泡岩浆的部分，对，冷静泡岩浆，对，好，没问题，这没问题，合理，合理，合理，嗯，嗯，酱油你怎么死了？本子已经带着炸弹要走了，啊、哇，我一直挖到金砖哎、欸，哦，欧系爆棚，这精气起飞哎、欸。哎呦！小支持小雨经济起飞，我也支持他，怎么我没有？哎呦呦！还有失明了，怎么办？完了完了，看不到未来了，完蛋了完蛋了，看到了，我的未来一片黑，有了，眼前的黑是什么黑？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你们说的天空蓝？是不是？啊！哦哦，地狱里呼唤炸水母了，有人在炸水母了，我们还是他们，娜娜还要来我们家领钱，疯了，那个我听到打架声吓死我，哦，奢华婚宴，哇，好猛啊，不要了，楼下开炸，楼下，
欸、不对，杰瑞，你刚刚不是结过婚吗？不挖矿，我挖分数，我不挖，不挖。我挖老半天，就现在给我只剩98块，不挖了，不挖了。你看酱油还500多块，气死我了，气死！赶快跟酱油拿。45，挖不下去，挖不下去。小心。遗传师傅的赚钱能力没了，师傅，可是你想想，他现在扣200块，你大概会扣200块哦。什么都没了，挖坏了。我们家楼下，他刚刚疯狂扔手榴弹，他疯子呀，他疯子啊！等一下，我觉得你们的声音比较好，岩浆快，好好说话。你说我们疯，你说我们疯，岩浆快要准备手喽。嗯，好，从背后来吗？哎、欸，本机说什么？有人要从背后来，小心一点。啊！波波，从背后，背后来了，波波。好糟糕！开心，开心，开心！你开心个头啦！开心，开心，比爱心。啊！你们真快，我走。笨。啊啊啊！下去！看到波波最安静的瞬间。你掉到岩浆里了吗？是有人在烧吗？波波你好骚哦，波波！给你啊，这给你。波波怎么那么骚？你有没有那么一块？波波你有牛排，你太骚了，你要被烧死了！我被死。吃牛排，吃牛排，你别忘了吃。有，我吃了。我需要。被灭火了，灭了灭了。这个人叠的叠太奇怪了吧？这个叠。什么？叠上？因为我差一个推友。我等下把那个记录档上传一下，你看一下这个。好。坏。啊！他说你也太奇怪，你好多一块吗？波波记得没有？蛮小。啊，好了，我领给你，我领给你，我领给你，我快翻。我只是想要一个，可以买食物吗？送你啦，可以。他们有人想要来我们水母哦，盖超级高的。好，在我们看过去的右侧，它贴着边界。好，贴着。我们刚好一堆剑丢在地板，怎么？因为妈妈过渡品，过渡品。对，妈妈看过渡品，妈妈看到会很难过。哎呦，有人来了！哦，还有弓哎、欸，謝謝你弓东西也太好了吧！啊，被炸弹了 ！Shadow， 好，什么炸弹？是啊，哎呦，好 ，Shadow， 他的名字啊，很潮哎、欸！哥、啊，你说那个白白的那个、喔，暗影月啊，我要死了！啊 ，Shadow Moon 哦。还炸那个水母，还炸水母！哎呦，哎呦，谁打我？月份，我被打下去。暗影月份啊！不要打我！暗影之月，暗影十张，你快没血了，快没血了！原来是空山了，空山了，空山抓到了。没事，你几段？你几段？好，嘿，分装，分装了。啊，分装了，耶！他死掉了。杰克，你要吗？杰克，你要吗？好，其实还好，我有的也都附魔的。他保二的哦，你哦，好。真香！好好好好好，每一分钟好现实，真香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勉强拿一下啦，勉强勉强。好啦，宝二可以。不是很想要，但是拿一下啦。哎，有人到上面了。你们家还没有那个储藏箱？好。看有没有钱弄一下。等一下，我们的传送门。不，我去了，我去了。我也要过去。我要去放箱子。传送门。还是裸体的、啊，重点是水母，水母那边有人在挖。哦，哎，我有没有石头可以叠？你知道吗？哦，那我这箱子要怎么放啊？哦，挖一个，对对对，丢，打在中间就可以了。哦，那我放两个。然后你要石头，来，他们在附魔，他们在附魔，他在附魔。对，需要帮忙去弄个。没有水母的，我干掉了。可以把他们附魔台给炸了。好，好，我想叫阿灵出个技能、欸，我去换点钱钱，什么技能？就是他技能书 Q 出去是获得箱子之类的。我跟你讲，可能他等下会直接用炸的，他的黑曜石已经挖光了，有没有？那我要叠上去，很棒哦！丢什么在往上扔哦？谁？往他丢我吗？还是什么？来丢我。小心哦！帮他跟你拼高哎、欸，箱子大师啊，没打到，他掉下去了。你在射谁？在射谁？剩十秒，剩十秒。好，看下一天有没有人去炸他们家的附魔台啊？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我们下一天，下一波，好，下一波，结束真及时。
然后我刚刚看到人烧起来了，你怎么掉到？我刚刚掉到岩浆里。刚刚才看波波很烧，现在换团团哇！基因的力量。中间龙，中间龙，哎呦！你们去，你们去，你们去！哇！不要这样哦！哎呦！中间是我们的，别乱来，都是我的，都是我的。战场交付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都挖走，都挖走了。哎，哈基，我知道你需要这个，给你。哦，谢谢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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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谢谢谢谢。他们还是有书柜吗？哈基嘞？我刚不是听到声音而已。哦，听到声音，噌，对，噔，你过去炸，炸他看就知道了吧？炸他看就知道。啊，你把他们那个墙炸开就知道。墙看看里面啊，我掉下来了，卖什么样？看看。看，我看他没有书柜，没有书柜，只有附魔台而已。OK， 小雨受不了，黄瓜受不了，不是有点大洞，看着这么不舒服。哎，我收到他，我收到他，回去了。他三件，好。啊，再过来了。啊，上面好可怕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我听到冰冰冰冰一声，冰冰冰冰吗？我在猜。冰冰冰冰，哎呀，哎呀，得了，冰冰冰冰冰冰，我忘了分箱子，直接把钱都引出来了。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哦，我去升，我去升。那个熔岩块要再放那个。OK。香香。科技。哎啊！可以放了，可以放。刚刚那什么意思？是怎样？好烧是哇塞！哇塞！炸下来啦！哇塞！熔岩筷子箱子麻烦一下啊！好好好，我来，你去守第一门。我有箱子，我箱子。好。阿白是。哦哟喂呀！哦。哎哎，宝宝小心，还躲。有，哎，我被炸死了。有。哦，小心！干嘛？大大啊，小心哦！哪里？不要射我！这眼，这眼，这眼，这眼！我没干嘛，滚烫，滚烫！我刚掉岩浆里面。球腾腾，他们有一个弓箭手。好。哇，泱泱，哇，坦白，你把那边全拆了。对啊，把它拆掉，就不会再过来了，嘿嘿。弓箭手在那里啦。啊未来什么都看不到了。哦，剪刀在路上捡到好多剑。大宝，你在草船借箭啊？对，我在草船借箭，我把自己当做船。容易，把自己当做船。OK。哦，这有个洞。OK。那你不要让他们晕船喽。你。哇哦！可是草人是被插的哎。哦哦，我觉得我知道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。你不白知道。哎呦喂啊！等一下，我们家楼上是……哦，都是我们，都是我们。永恩快那边一个人，自己永恩快有一个人，对，他永远举着盾。水母有要上去啊！水母有要上去，有点变态。还有人要上去，我才刚挖完。好，我上去。你我射他，我射他，那个也永远举得断了。嗯，那我下去拿找熔岩块那一个。啊？我攻击就强力了。我刚差点拿那个哎。拿什么？上去都得被射啊！慢慢吃。你还在附吗？我要直接升级附魔台了。他有没有？啊，远距离炸哦，团团你小心哦。你先升没关系，你先升。你先升。你先生，他们光，他们光一半，哦，回血了，回血，在哪里？在他们附魔台了，你要升级声音哦，太远。仙孙，还差四个，还差四个。那水母的我杀了，我想过去看有没有东西。他们光血又扣了，来，对，我在找，我在找，我在找。干嘛？干嘛东西？我也看有没有可以过去。哦，扣又扣血了，哎。他们地狱幽灵被破坏，他没东西。哇！恶灵哦，吓死了！哦，司机，差点，差点。哦，可是让他们光应该没时间下去。看我们有没有人可以用发光啦？国王在附魔，我买好了啦，我没有用技能。我放。好，你放。哦，好多。